我是一只蜗牛，我有一个愿望，那就是甩掉背上沉重的外壳。于是有一天，当夜空中沉睡的星星还未被黎明的第一道阳光唤醒，我便踏上了寻找梦想的征程。我开始流浪，带有最初的梦想。这个世界有时太荒凉，我希望去一个永远不会失望的地方，一个沉重的外壳，里面装着太多的希望跟幻想。天地太大，我太渺小，仿佛间，我失去了方向。瞧瞧，找到属于自己的镜子并不容易。茫然间，想起小时候妈妈说过，在太阳升起的东方，有一片叫海的地方，那里是一个寻梦的地方，所以，我有了目标，朝着海的方向寻找梦想。多想哭，那些纵横交错的路，就像这生命虚无。方向抱紧我，抱宝宝走吧，爸爸带你去吃好吃的。记住，你以后要好好的学习，不然长大了就只能像他一样。可是那个大姐姐听着好认真。抱紧我，直到我有一种温暖的感觉。我背着沉重的外壳，过高山，趟过流水，看花开花落，云卷云舒。终于，面朝大海，我用弱小的身躯呐喊出我的梦想。海，不起一丝波澜，没有给我任何回应，我依旧向他吐露内心的梦想，激动的任由眼泪冲刷我的面庞。我背着重重的壳，开始走在一个人的街上。喂，你好，
请问是您这里需要那个音乐家教吗？是这样，我儿子快过生日了，整天幻想着有个大歌星可以专门为他唱首歌。阿姨，您是想让我假扮成某个明星吗？不不，做你自己就好，我只是想尽量满足儿子的生日愿望。这不会耽误你多长时间的，我再多付你点钱行吗？阿姨，那您给我一个您的地址吧。好，我记一下。也不是星，它是小小的萤火虫，飞到西来飞到东。孩子唱的真棒。我告诉你，打今儿起你再玩琴就别回这个家。不回就不回。有事吗？跟我走。哎，看，就是这儿。给我唱个歌吧，我是你最忠实的听众。Take my hand, why are we strangers with? Our love is strong, why carry on without me? 知道我为什么带你来这儿吗？因为我觉得我们两个很像。你也在流浪吗？算是吧。那你要去哪儿？随便吧，买一张车票去哪儿都可以。你不回家吗？如果有家我一定会回去，可是我的父母都已经不在了。你跟我不一样，有家的话就回去吧。可是你知道吗，我爸爸竟然以为林夕是个科学家。可是生活中一定还有比唱歌更重要的东西。唱歌就是我的一切。还记得我们一家人最后一次吃晚餐，家里的灯光是那么温暖。我转过头，再一次观察着我想丢弃的包袱，米黄色的外壳在阳光的照耀下发出点点金光，我第一次感觉到它也是挺美的。云悠悠长天外，天蓝蓝古道边，别离别相聚难，细雨又隔两半。天之涯，海之角，当时寻常已不在。那些年痛彻心扉的片段，那时候有天又淡淡地来。今天呢，可能是有些紧张，你的音色很好。但是你没有让我感觉到你的这个歌曲啊唱到意境当中去。歌曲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应该是灵魂。如果你的歌曲中融入了灵魂，才能让所有的听众感动。但是呢，刚刚听完你的一个演唱，我觉得我真的是一点都没有被你感动。你的唱功还是不错的，可以看出你有一定的这个演唱的基础，有经过一定的训练。但是我有一个问题，家，什么是家？你在唱这首歌之前有没有好好的思考过这方面的问题？你的这首歌唱的是归途，但是在整首歌中我都无法感受到你对家的这种思念的情愫。我这么说吧，我觉得你暂时来看完全不适合，
继续进行演绎的一个道路。所以我想，也许你在打好你演唱基础这个功底的同时呢，也应该常回家看看，去感受一下这个家的温馨。哦，小伙子，你来了，请进来。来，这是我宝贝儿子。哥哥好。带我飞，飞过绝望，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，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。我生日快乐，祝我生日快乐。宝贝，快许个愿吧。来，我要当个歌唱家。哎呀，小捣蛋，这愿望说出来它就不灵了。我们要一起吹蜡烛吧。好吧，来。想家了。其实我挺佩服你的，能坚持自己的梦想。我小时候就特别喜欢画画，可是家里不同意，一气之下就从家里跑了出来。可是儿行千里母担忧，子欲养而亲不待呀。妈妈，妈妈，你在跟哥哥说什么呀？没什么，跟妈妈一起跟哥哥说加油吧。加油，加油。我告诉你，打今儿起，你再玩琴，就别回这个家。儿子唱的真棒。迷失的我终于找到了方向，我又踏上了行程，但这一次不是流浪，而是朝着家的方向起航。应该常回家看看，去感受一下这个家的温馨。儿行千里母担忧，子欲养而亲不待呀。有家的话，就回去吧。现在的我，已不再为背上的外壳感到忧伤。我知道，与其说它是一个包袱，倒不如说它是一个家，随时背着的幸福，因为梦想一直在我身上。云悠悠，长亭外。天蓝蓝，古道边，别离别相聚难，寄语又隔两岸，离人心事难忘穿，就连心里也孤单，回首太多难忘。
很多话还不知怎样对你讲，很多歌还不知怎样为你唱。你这是瞧不起我一样。你跟我不一样，如果你还父母在的话，你跟我不一样。你好啊，你生活中一定还有比唱歌更重要的东西存在。哎，跟我走。哎，跟哥哥说什么呀？没什么，跟妈妈一起给哥哥加油吧。哥哥呀呀哥哥呀呀哥哥呀呀哥哥。祝我生日快乐，祝我生日快乐，祝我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宝贝，快许个愿吧。我要当个歌唱家。小老太。还要说很多话。你干什么？你奇怪，给我唱歌吧，我是你最忠实的听众。知道我为什么带你来这儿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带你来这儿吗？知道我为什么带你来这儿吗？知道我为什么带你来这里？重新来。分分合合总有点无奈，爱不着碰不到，漫无目的的寻找，也许我能祝你的永远，也许你忘记了从前，也许我还留在这里。